台风过后上来这么大一条鱼，明明别走远了啊！家里面养要下羊了，出去在家割草呢。哇，这还有一条大鱼啊！出去今天没来可吃亏了。哇塞，太大了这一条鱼，还不知道那边的网怎么样了，有没有货了？哎呦，这里面又一个，今天这大鱼真多。明明看着点啊，妈妈抓了好多大鱼呢，明明。我来这抓住你！哎呀，好惨！我的你大大的，别动！好，这个还大大的，我家是个大虾。啊，里面抓了好多大虾呀，真棒！海里面出来这些垃圾，我们都要带回去啊，明明。哎呀，明明这大虾抓的真不少，回家给你做个虾排吃啊。好啦，好了，明明跟妈妈踩着好不好？走了。哎呀，累不累？累。明明这2天不爱吃饭，给他用个山药蒸个虾排开开胃。山药蒸虾排是一道开胃菜，孩子都爱吃。做山药蒸虾排必须用鲜虾的，给它做出来味道才鲜美。虾壳虾线都不要了，只要虾屁股。贴了秋膘的虾子比夏天的虾子可肥多了。把虾壳剥掉以后，一定要把这个肉给它剁碎了。虾肉剁得越碎越好，没有牙的宝宝都能吃。虾肉剁碎以后，把这个山药的皮给它去一下。山药剥完皮以后，也要给它剁成碎末。山药剁成末以后，这个胡萝卜也要把它给剁成丁。虾仁、胡萝卜丁、山药切好以后，再给它来上2个鸡蛋清，碗中给它放上1勺盐，用筷子使劲给它搅拌均匀，打得越黏糊越好，把它打得越黏糊越好，把它装到盘子里面。一切整理好以后，就可以上锅蒸了。盖上锅盖，上锅蒸15分钟就可以了。时间差不多了，熟了。哇塞，好鲜呀！在虾排的身上给它刷上1层油，最后撒上1点小葱花，装扮一下，准备吃饭喽。明明，去看你爸羊喂完了没？好。不去吃饭了。快煮了。煮饭了，快点啊！你把那个羊弄一下行吗？好嘞。家半个月没吃肉了，弄了没？你猜？哎呦，还真弄了。这是什么呀？豆腐脑吗？这是山药蒸虾排。这个好吃吗？你尝尝。看颜色不错呀。今天给你弄的腊肉，你尝尝。没有山梅肉好吃。这虾排做的不错。这是我给明明做的辅食啊。明明呢？人说明明爱吃，我又爱吃。喜欢吃，我天天给你们做。串华人。大家好，我是周歇。喜欢我们视频的，给我们点个赞，加关注，谢谢啦。